坐飞机忘带身份证该怎么办？叔阿姨们好，我是小凡。上次我发了条视频，教大家坐火车忘记带身份证该怎么办。那有人就问了，那坐飞机的时候忘带身份证又该怎么办呢？我还是有2个解决办法，麻烦先帮我点个免费的小红心。第一个办法，在微信里面搜索民航临时乘机证明，就是这个小程序，直接在这个页面输入你的信息，在人脸识别一下，就能申请临时证明了。然后你点这里的临时身份证明查看输入你的身份证号，这里就有个二维码，过安检上飞机亮这个二维码就行。第二个办法跟火车站一样，机场也有公安窗口，你去那里直接说办临时身份证明，报一下你的身份信息，那边就会给你打印一张纸质的临时身份证明，这个办起来也很快。不知道我讲清楚没有？如果您还有什么疑问，咱们评论区见。